为了攀高枝，我勾引了裴小将军，哄得她食髓知味，做了将军府唯一的女主人。可后来她在战场上受了伤，成了残废。眼见她没了利用价值，我卷了将军府所有银钱，打算另寻高枝。眼前却突然出现一排弹幕：跑吧，你敢跑一步，反派就把你的腿打断，双双残废。女配要不再试试？她的第3条腿还能用。反派对女配掏心掏肺，女配只想掏空将军府的宝贝。女配携款潜逃的时候，反派就在外面看着，心碎了一地。我的手一抖，隐晦地看了一眼门外，忍痛退下腕上的金镯，放进木匣。我一定给将军攒够治腿的钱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这些凭空出现的字实在是诡异，却又由不得我不信。我按下心头的疑惑，低下头佯装抹眼泪。将军，妾身一定会找到神医治好您的腿。丫鬟杜鹃目瞪口呆地看着我，手里的花瓶啪一声掉在地上，碎了一地。我的心尖也跟着一颤。我的花瓶，价值连城的官窑粉青釉贤文瓶。花瓶落地的声音惊醒了杜鹃，她回过神来，急忙开口道：夫人，我们不跑了吗？不是您说将军如今已经是个废人，不如趁此机会离开，另攀高枝，怎么又反悔了？我看着他的嘴一张一合，只觉得小命休矣，恨不得拿根针把他的嘴巴缝起来。早知如此，当初就不该什么都告诉他。碎嘴子！反派的毛刚被捋顺，这会儿又炸了。他已经在想，是用锯子锯掉女配的腿，还是用刀砍掉。虽然我平日里耀武扬威，作威作福，可内里却是个怂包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不想失去我的腿。我咽了咽口水，色厉内荏。我何时说过要跑？当初我流落街头，是将军府给了我遮风避雨的地方。这些年，他待我向来宽厚，如今他遭此大难，我怎么能独自逃跑？杜鹃弱弱地开口：不是独自，你还带了我。独雅，必须独雅。门外，裴玄的身影还不曾离去。我颤着声音，拔高音量：我对将军之心，天地可见，生同亲，死同学，生死相依，永不分离。这是什么发展？我怎么看不懂了？反派的嘴角已经压不下去了，又让他爽到了。666，女配的演技烂到辣眼睛，偏偏反派还信了。如果这都不算爱，你告诉我这算什么？我长长的呼了一口气，小命暂保。不一会儿，轮椅咕噜噜的声音逐渐远去，我彻底放下了心。杜鹃恍然大悟，一脸后怕地看着我。夫人，你早就知道将军在外面，才故意演戏给将军看的吗？我正要点头应是，弹幕再次出现。要不怎么说反派是变态呢？这招声东击西，也只有他能想得出来吧。女配以为他走了，要说出心里话了。但凡在战场上面对敌人，能有面对女配时一半的心眼子，也不至于残了。我生生咽下卡在喉咙的那个是字。我说的话字字出自肺腑。杜鹃，以后再让我听到你恶意揣测主子，我就毒哑你的嗓子。我叫楚楚，一个倒霉的穿越女。我穿过来时，正被关在一个大铁笼里，当作奴隶贩卖，食不果腹，衣不蔽体，还要被买主挑挑选选。我身材瘦小，面黄肌瘦，总被挑剩下。卖主的价格一降再降，依旧没人买我。我成了奴隶市集的钉子户。直到那日，将军府的陶姑姑来市集上挑人，我冲到了笼子前，毛遂自荐。她愣了愣，笑着问我：你可有何过人之处？这我熟，核心竞争力吗？我几乎是立刻就脱口而出：我便宜。她被我逗笑，也罢，那就你了。于是，在历经25天后，我终于被出手了。临走时，卖主长出一口气，还以为要砸手里了。将军府的人口简单，老将军病逝后，就剩下裴玄孤零零的一个人。他大多数时间都在边关，一年之中只有少数日子才在府中。不用侍候主子，我的日子过得很滋润。陶姑姑更是和善，打心底里疼我。只是好景不长，没过几年，她也病逝了。她去世前握着我的手：楚楚，姑姑不在了，日后你要照顾好将军，
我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哽咽着应了好，他才放心离开。裴玄告了假，回京奔丧。陶姑姑于他而言，不是亲人胜似亲人。那之后，他就在府中待了大半年。我依着陶姑姑的嘱托，小心照顾他，可他总对我横眉冷对，鼻子不是鼻子，眼睛不是眼睛，气得我在陶姑姑的坟前哭了一场，盼他给我指条明路。当天晚上，我便做了个春梦，春梦的男主角是裴玄。醒来后，我呆呆地看着头顶的帷幔，而后恍然大悟，陶姑姑是在告诉我换个身份照顾裴玄。于是我趁着裴玄醉酒，把他睡了。刚开荤的毛头小子，10岁之位，体力好，花样多，一会儿这样，一会儿又那样。我舒服的直哼唧，断断续续道：“将军，您觉得我把您照顾得怎么样？”他翻身将我压在身下，嗓音哑得厉害：“专心点。”我被撞得昏昏沉沉，心想他一定跟我一样舒服，只可惜以后再也舒服不起来了。我悠悠地叹了一口气。裴玄在战场上伤了根本，我的工作失去了意义。我也不是非要走，只是公司垮了，我总得找新工作。我终究还是辜负了陶姑姑的期望。我支走了杜鹃，忐忑不安地回了房间。房门从屋里锁住了，我站在门口，小心翼翼地敲了敲门：“将军，是我，楚楚。”没人应声。我清了清嗓子，提高了声音：“将军，您睡了吗？我还在门外呢，要不您给我开个门？”将军，依旧没人应声。我垂下眸子，转身准备离开。别走啊，反派马上就来开门了。死病娇，还给你装上了，再装媳妇就跑了。也不知道反派这别扭的性子随了谁。男人心，海底针。我又转了过来，哽着声音道：“将军，您不开门，楚楚就一直在这里等着您。地上可真凉啊，就跟楚楚的心一样凉。”我蹲下身子，假意坐在台阶上。吱呀一声，门从屋内被打开。我急忙起身，一脸惊喜地看向裴玄。他坐在轮椅上，半边身子阴在黑暗中，面无表情，嗓音冰冷：“你若是愿意等，那便一直等着吧。”我急忙走进屋内，关上了门。裴玄自己推着轮椅，朝着床边去。空气中弥漫着一股发霉的味道，还有淡淡的血腥味。门窗紧闭，连蜡烛都不曾点。我轻车熟路地来到桌前，点燃了蜡烛。暖黄色的光瞬间填满了整个房间。将军，您饿不饿？渴不渴？听管家说，您今天一天都没吃东西。我去厨房给您找点吃的。我放下蜡烛，转身朝着门口走去。背后传来讥诮的笑声：“怎么，嫌弃了？又想借机离开？”整个房间的温度持续下降，冻得我手脚冰凉。自从裴玄受伤回来后，我就和他分房睡了。在这期间，更是从没有主动关心过他一句，一心只想着跑路。呜，我真不是人，出来混，迟早是要还的。女配自求多福吧，谁让你一直嫌弃反派？反派说着最狠的话，实则快把手都抠烂了。女配快去抱抱他。我咽了咽口水，转身委屈地看着他：“将军，您怎么能如此揣测臣妾？臣妾是真的关心您，怕您渴了饿了，才想要去给您拿点吃的，才不是要离开。”他的神色愈发薄凉，脸上挂着一丝戏谑的笑。谎话连篇。哟呵，这次没哄住。我悄悄地拧了一把大腿，眼泪瞬间落下。将军，在您心中，楚楚便是这样的人吗？妾身之所以和您分房睡，是因为……他戏谑地看着我，像是在说编，继续编。我张着嘴，是因为……死脑子，快想啊！因为妾身只要看见您，就忍不住想睡了您。周围的空气似乎凝滞了。裴玄的表情僵在脸上。大胆！他的耳朵尖诡异地红了起来。我恨不得咬掉舌头。完了，裴玄不行，我又在这时戳他痛处，岂不是自寻死路？反派嘴上不说，但心里已经乐开了花。反派不语，实际上已经彻底被女配迷住了。哦，你这迷人的小东西，
到底还有多少惊喜是本将军不知道的？我看着弹幕，凌乱了。所以，裴玄喜欢这个调调。我试探性地开口道：“将军，楚楚对您的心思不纯洁。”他的耳朵尖抖了抖。我继续道：“若是跟您同房而睡，楚楚担心控制不住自己，伤了您。”他的嘴角上扬了1秒钟。我再接再厉：“楚楚犯了错，爱您不知所措。您猜楚楚的心在哪边？”“在您那边。”“楚楚这几日一直都没睡好，因为被子太轻，压不住想您的心。”裴玄的神情变得柔和。我心中一喜，又道：“楚楚知道将军受了伤，怕伤害到您。”话音刚落，他的脸色再次变得阴沉。是担心伤害到本将军，还是嫌弃本将军的腿难看？我一愣，为什么我和杜鹃的吐槽他会知道？呜呜，隔墙有耳。我以后再也不乱说话了。我走到裴玄的轮椅前，蹲了下来，热烈而真挚地看向他的眼睛，麻利地解开他的外袍。长袍下，他受伤的双腿裸露在外，狰狞的伤口顺着膝盖一直延伸到大腿根部。因为长期坐着，原本健美的肌肉已经开始萎缩。他瞪大眼睛，眼中盛满了怒火，一只手狠狠地握住了我的手腕。“你怎么敢？”他的话还未说完，我的吻已经落在了他的腿上。“将军，楚楚从未嫌弃您，楚楚心疼您。”整个房间的温度迅速回升。裴玄的腿烫得像是火焰，他看着我，而后抓着我的手往前一带。我跌坐在他的身上，他一只手按着我的后脑勺，吻了下来。我被亲得快要窒息，鼻腔里都是他身上的淡淡药香，莫名的口干舌燥。我扭动着腰肢，偏过头，眼睛瞟向他那处，呼吸急促。“将军，还能用吗？”就在此时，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响起。“将军，有客人来访。”“不是，我都是付费用户了，还有什么不能看的？”“什么客人？早不来晚不来，偏偏这个时候来。这客人真不懂事。所以，到底能不能用啊？”“到底能不能用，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又被裴玄赶出来了。天色晚了，早点休息。”他留下一句冷冰冰的话，推着轮椅离开。我气得跺了跺脚，我都主动道歉求欢了，居然还要赶我走。心眼比针还小的男人，此处不留我，自有留我处。我摸黑来到杜鹃的房前，敲响了门。“杜鹃，系我呀。”“我系夫人。”好在这小丫头虽然嘴碎了点，但心地倒是善良，收留了我。许是累了一整天，我很快就沉沉睡去。等第二日醒来时，已是日上三竿，风和日暖。杜鹃一脸兴奋地冲到我的床边，将我从被子里薅了起来。“夫人，给将军治腿的神医来了。”我迷迷瞪瞪地睁开眼。“神医？”他点了点头，拿起一旁的衣裙为我宽衣。“定是老天爷听到了您的祷告，昨日您才说给将军治腿，今日神医就上了门。将军已经在正厅里等着了。”我的理智逐渐回笼，想起昨晚上的事，管家通报有客人来访，想来便是这位神医了。若是裴玄的腿能好起来，我就不用换金主了。毕竟哪里能找到像他这样多金、活好还宠我的金主？思及此，我催促着杜鹃：“神医年纪大了，舟车劳顿，本夫人作为将军府的女主人，可得好好去招待神医一番。杜鹃，你动作麻利些。神医年纪大了，哈哈哈！女配那不仅仅是神医，更是女主啊！”我眨了眨眼，没看错，神医是女主。虽然反派深爱女配，但在女主光环的影响下，他会逐渐爱上女主，抛弃女配。接下来就是女配嫉妒女主，开始搞事情了。别啊，我还挺喜欢女配的，不希望她下场凄惨。弹幕误我，他喵的，为什么不早说？早知道女主会出现，我昨天就卷钱跑路了啊！我忐忑不安地往正厅走去，心里乱得一团麻。刚到门口，便看到裴玄专注地看着坐在一旁的青衣女子，眉眼含笑。狗男人，人前人后两副面孔，怎么不对我笑？我酸溜溜地走进去，敢抢我的金主，就算你是女主也不行。我敛起情绪，脸上带着大方得体的笑容。
不知神医来访，有失远迎。青衣女子转过头，与我四目相对，她的眼中快速闪过一丝疑虑。这位是？我走上前，挽住裴玄的胳膊，娇嗔道：将军，您坏死了，妾身的腰还疼着呢。语罢，我又看向女主，佯装羞涩，让神医见笑了。她的表情有些皲裂，嘴角的笑容也变得勉强。我打算再下一剂猛药，彻底断了女主的念想。可没想到，裴玄淡淡地拨开我的手：下人房中的床硬，你若是腰疼，让清河帮你看看。眼看谎言被拆穿，我尴尬地端起茶盏，心里冒着酸水。宋姑娘待字闺中，将军怎能直呼宋姑娘的闺名？宋清河的笑意又回到脸上，无碍，我和裴将军是老相识了。反派大半年前身受重伤，是女主救了他，难怪他会迅速爱上女主。又是老套的救命之恩。老套不重要，管用就行。我看着弹幕，气不打一处来。余光中又瞥见裴玄和宋清河相视而笑，心中愈发气愤。哐当一声，手中的茶盏被我用力地砸在桌上，溅起的热水落在手背上，留下点点猩红。哎呀，手滑了。既然宋姑娘和将军是旧相识，那楚楚就不打扰二位叙旧了。我径直朝着门口走去，一只脚刚迈出门外，背后传来声音：等等。我就知道裴玄舍不得我。我笑着转过身：将军，怎么了？他并未与我对视，倒像是在看我的身侧。你不是昨日才说要攒钱为本将军治腿吗？清河已为本将军诊治，可诊金还不曾付。我僵在原地，难以置信地握住了腰间的荷包。还不如要我命呢。裴玄似笑非笑地看着我：怎么，难不成昨日的话都是诓骗本将军的？我干笑了一声，咬紧牙关：怎么可能？我慢慢地解下腰间荷包，期盼着裴玄能改变主意。可他表情丝毫未变，隐有些看热闹的嫌疑。宋清河起身看向我，眼中闪过一丝挑衅：诊金倒是不值钱，只是将军所用药材名贵。我笑了笑：宋姑娘尽管说。她伸出一根手指头：100两。100两？将军府的一幅字画拿出去，也不过能卖20两。100两，我得偷多少字画卖啊？可又不能被看扁。我掏出一张100两的银票，拍在桌上，之后头也不回地离开。稍晚些时候，杜鹃拿着一瓶药膏找到我：夫人，奴婢早上见您的手被开水烫伤，特地找了药膏给您。她不说我倒是忘了。药膏冰凉，带着淡淡的香。我微微皱眉，这药膏从哪里来的？她偷偷瞥了我一眼，支支吾吾。我想起裴玄偏移的目光，心下了然，语气中也不免带上难以察觉的欣喜。这药膏可是将军的？他捂着嘴瞪大眼睛，又看了眼门外，小声道：夫人是如何得知的？自然是因为将军心细。奴婢偷的时候，我们俩异口同声，却又同时停下。偷？心细？好的，不必说了。亏我还以为是裴玄关心我，特地让杜鹃送过来的。我看向杜鹃这小丫鬟，戳了戳她的脑袋。我知道你是关心我，可偷东西这事，莫要再犯。她小鸡啄米般点了点头。这要是从前，女配受了伤，反派能心疼到摇手倦哭。反派现在满心满眼都是女主，女配也不是省油的灯，过不了多久就开始陷害女主了。女主穿越前是医学院的高材生，当个神医悬壶济世不好吗？非要在男人堆里打转。我的目光精准落在医学院高材生几个字上。所以女主也是穿越的。我猛地从凳子弹起来，控制不住心中的激动，可刚迈出一步，又打起了退堂鼓。贸然相认，会不会太冲动了？要不再等等？这一等就是5日。我偷偷去观察过几次，他不是在煎药，就是在煎药的路上，倒不曾来找我麻烦。我打定主意，朝着他的院子走去。他端着一个药罐，从回廊的尽头徐徐而来。我见到他的身影，迅速绽放出一个巨大的笑容，提起裙摆飞奔而去。跑得太急，额上出了一层薄汗，心脏砰砰跳，像是快要从胸口跳出来了一般。
我在他面前停下，迅速调整呼吸。暗号还没说出来，他突然似笑非笑地瞥了我一眼，带着毫不掩饰的嘲弄与讽刺。楚楚姑娘这便沉不住气了吗？这几日，楚楚姑娘时不时在暗中打探我的行踪，本以为是个谨慎稳重的性子，没想到竟也这般着急。也是，以色示人，自是担忧别人抢走将军。我生生地咽下嘴边的那句奇变偶不变，沉默在他眼里似乎成了默认。他翻了个白眼，傲慢道：怎么，被我说中了？裴将军气宇轩昂，还是保家卫国的大英雄，楚楚姑娘，你配不上他。我终于找回遗失已久的声音，反驳道：那你呢？你配得上？他像是听到了什么了不得的笑话，笑得花枝乱颤。我15岁行走江湖，救死扶伤，而你不过是只知争宠吃醋的深宅妇人，有何资格说我？世道艰难，女子不易。我本以为同为现代人，他更能体谅女子的艰难，可他却站在道德制高点上，指责着深陷泥沼、苦苦挣扎的古代女子。若是条件允许，谁不愿活出自己的一番天地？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，怎么不让他也穿成被贩卖的奴隶？你如此深明大义，却还是要跟我这个深宅妇人抢男人。我的话揭开了他的遮羞布。他对我怒目而视，我跟你不同。我懂裴将军的理想抱负，更是真心爱慕于他。相认失败，不欢而散。我气冲冲地找到裴玄，正打算告状，透过半掩的书房门，却见他盯着墙壁上的画出神。裴玄对我从不设防，他不在府中时，我闲得无聊，常去他的书房。墙上原本挂的那幅山水画，也被我换成了自己的画像。我勾了勾唇角，心底泛起丝丝甜蜜。女主光环又如何？裴玄还不是被我迷得七荤八素。我顺着他的目光看过去，笑容僵在嘴边。墙上的画像不知何时换成了宋清河，有些地方的笔墨还未干，是他亲手画的。我突然想起，这几年他不曾为我写过一幅字，画过一幅像。我沉默地收回目光，转身离开。突然觉得挺没意思，才几天啊，就要把我换了。月底是裴玄的生辰，他行事低调，除了亲近之人，很少有人知道他的生辰。可如今他征战沙场，伤了身子，皇上感怀他功高劳苦，特地在宫中设了宴。往常这种场合都是我陪同他的身侧，如今他行动不便，我更加不能缺席。我从一大早就开始忙活，又是捯饬自己，又是为裴玄准备东西，擦汗的帕子，止疼的药丸，挡风的大氅，准备了一堆。就连杜鹃都打趣我：夫人，您不想进宫，倒像是逃难。我假意瞪了他一眼，估摸着时间差不多，来到府门口，可还未走近，便看到宋清河推着裴玄的轮椅立在大门口。他说了什么，惹得他羞涩一笑，随风扬起的绿色长裙和他的衣角纠缠在一起。显而易见，裴玄打算带他入宫。我站在原地，不知道该留下还是离开。恰好此时，宋清河朝我看来。楚楚姑娘。裴玄转过头看向我，眼中的笑意消失殆尽，徒留一片淡漠。我故作潇洒地走上前，嗔怒道：将军，您出发怎么也不告诉妾身一声，还好赶上了。他收回目光。今日宫宴，清河陪本将军去。宋清河隐晦地看了我一眼，眼中闪着得意的光芒。楚楚姑娘，清河会替您照顾好将军的。虚伪的女人！我气坏了，脑子一热，口不择言。本姑娘入宫是想物色个更好的公子，早日离开这将军府。宋姑娘喜欢残疾，那就让给你了。话音落下的瞬间，我便后悔了。我小心翼翼地看向裴玄，想象中的愤怒、嫉妒都不曾出现。他双眉微蹙，似乎是在认真思考我的话。几秒钟之后，他开口道：既然如此，便跟着吧。本将军会为你找个靠得住的世家公子。他说完，示意宋清河推着他上马车。我站在原地，浑身的血液都凝固了，试图从他的表情和语气中寻找点什么，但什么都没有。他像是面对一个无关紧要的人，说着无关紧要的话。我眨了眨眼睛，
逼回眼中的泪。马车一共2辆，裴玄和宋清河同乘，时不时有笑声传入我的耳朵。我看着桌上的香炉，突觉脸上一片冰凉，伸手摸过去，才发现不知什么时候落了泪。女配心都要碎了，虽然知道是剧情的力量，可还是有点为女配难过。这次宫宴是重要转折点，宴上会出现刺客刺杀反派，女主义无反顾地冲上去为他挡了一刀。这一次挡刀让反派彻底沦陷了，哭到一半被弹幕吸引，眼泪又干了。我计上心来，不就是挡刀我也行。有了弹幕的预知能力，我提前做好准备，避开要害。即便裴玄不爱我，有救命之恩这一层关系，他也能护着我。我不怕裴玄变心，我怕他抛弃我。一个身无一技的女子，想在这个世道活着太难了。一旦被裴玄抛弃，面临我的是什么不言而喻。为了活命，我必须牢牢抓住他。刚到宫宴上，我就傻了眼，到底是谁安排的座位？我和裴玄的距离隔了108000里，没人愿意跟我换，我只能紧张地盯着宫殿之外，反复计算最佳路线。终于，宫宴进行过半，一群手拿刀剑、训练有素的黑衣人突然冲了进来。机会来了！我捂着绑在胸口的木板，咬了咬牙，按照预定路线跑了过去。但楚楚创业为伴儿中道崩殂，有没有人能告诉我，大殿之中这么多人，为什么刺客偏偏用刀架在我的脖子上？别动！我看向黑衣刺客，不是大哥，你挟持我干嘛？不远处，裴玄被刺客步步紧逼，角落中一个刺客举着长剑刺了过去。将军，小心！与此同时，宋清河扑了上去，他被捅了个对穿。我吓得愣在原地。刺客这么狠吗？女主这么拼命吗？突然觉得这个救命之恩也不是非要不可。鲜血喷涌而出，他重重地落在地上，满眼震惊。刺客们迅速撤离，离开前用刀架着我脖子的大哥还好心地帮我捡起了掉在地上的手帕。奇怪，太奇怪了，这场刺杀就像是专门针对女主来的。更奇怪的是，皇宫之内，皇上还让刺客跑了，追都不追，好歹也演一下吧。我站在原地深思，却见裴玄已经坐着轮椅来到了我面前，他的身后，侍卫们抬着流血不止的宋清河。回府，我呆呆地点了点头。那个，不帮他先止血吗？不必。处处透着诡异。也许剧情为了保证宋清河能成功挡刀，才让所有人降智。可裴玄的行为又说不过去，他这个时候不应该抱着宋清河悲痛欲绝吗？我满腹心事地跟在他身后，突然之间才发现他的手抖得厉害。懂了，爱莫大于心死。我再一次见识到了女主光环的力量。宋清河被捅了个对穿，还是心脏位置，他居然奇迹般地活了过来。在此期间，裴玄寸步不离地守着他。他醒后，我第一时间去看了他，却发现他看起来怪怪的，皮肤粗糙了，腰身圆了，就连头发也变得枯黄。我将此归咎于受伤，并未多想。我收拾好包裹，做好了随时被赶走的准备。可就在宋清河醒来的第3天，他被裴玄抓进了诏狱。入诏狱者，十死无一生。出 bug 了，剧情都偏到108000里之外了，这是个什么发展？反派不是应该死心塌地爱上女主吗？我和弹幕一样，全都是一头雾水，想找裴玄问个清楚，却又整天见不到他的人影，只能干着急。半月之后，我终于知道了他在干什么。我在枕头底下找到了一封信，信里的内容是回家的方法。信纸上有些字迹的墨晕成一团，像是写信之人边写边流泪。我的手微微颤抖，安慰自己一定是在自作多情。裴玄这样的人怎么会为我哭呢？可下一秒，我的眼泪就像断了线的珠子，一颗接着一颗的落下。原来女配也是穿越的，反派从始至终爱的也都是女配，男主和女主做戏也是为了让女配回家。这是什么绝美爱情啊！我哭死。反派也太好哭了，呜呜，
女配能不能别走呀？我慌乱地往他房间跑，连鞋都忘了穿。可到了门口，却发现整个房间空无一人。我胡乱拉住一个小丫鬟问他：将军呢？他疑惑地看着我：将军走了，夫人不知道吗？我的大脑一片空白，许久之后才回过神来。什么时候走的？天还不亮就走了，将军特地叮嘱不要吵醒您。爱或不爱，是很明显的事情。我忽然想起，有一年的夏天，我给裴玄写信，信里我向他抱怨京城无聊，人也无趣。那封信过了半个月也没有回信，我以为他是忘了，或是他那样的大忙人不愿意搭理我也是正常。直到那天夜里，有人敲响了我的房门，我拉开门，他穿着盔甲站在门口，风尘仆仆，月色洒在盔甲上，泛着银色的光，像是冬天的雪，也像沙漠的沙。边关有些事情耽误了，行李已经收拾好了，现在就走。我站在门口，傻傻地看着他，去拿。他笑了笑，朝我伸出了手。你不是说京中无聊，人也无趣吗？我轻轻地抬起手，放在他的掌心。掌心很热，带着厚茧，却让人莫名有安全感。他带我去看大漠落日，漫天萤火，走在一望无际的戈壁滩，睡在水草丰茂的大草原，吃滋滋冒油的烤羊肉，喝50年的女儿红。就是在那时，我确信裴玄爱我。我爱他吗？比起爱他，我有更想做的事情。回家。他清醒地看着我陪他演戏，不仅没有丝毫怨念，甚至大费周章为我找到回家的方法。我突然有些认同宋清河的说法，他说的对，我配不上裴玄。我想见裴玄一面，可送出的信始终没有回音，距离回家的日子越来越近。我有时想，也许留下也不错，可这样的念头一出来，又被我甩开。我安静地等待着时间的到来，无事可干的时候，就在书房看书。我想给他留下一些东西，又觉得人都走了，还是不要留下念想。我安排好了一切，并告诉杜鹃要去一个很远的地方，再也不回来。杜鹃抱着我哭：夫人，那将军呢？您没什么要和将军说的吗？我愣了愣，摇了摇头。一日又一日，终于到了回家的那天。我依照信里所说，将玉佩挂在脖子上，那本是宋清河的玉佩。裴玄说7星连珠之日，玉佩会带着我返回现代。我坐在月亮下，等啊等，直到一束光将我笼罩起来。我回过头，看到裴玄，他站在檐下。我笑了笑：将军，你的伤好了。他的眼睛红红的，嘴角却笑着：好了，能用。我的嗓子疼得快要说不出话来，眼前白光更甚，刺得我眼泪直流，看不清裴玄的样子，整个身体越来越轻盈。我想伸手去碰他，却只能触摸到微凉的空气。我看不见他了，却能感受到他就站在那里。我笑了笑，大声喊道：裴玄，我爱你。裴玄番外。裴玄第一次见楚楚是在初夏，他穿着石榴红的襦裙，站在一棵碗口粗的杏树上，黄澄澄的杏子成片连在一起，衬得他又黑又瘦，活像一只黑猴子。陶姑姑顺着他的目光看过去，笑着说：她是府中新来的小丫鬟，叫楚楚，性子活泼，天真烂漫。他点了点头，忽而皱起了眉。官府禁止买卖12岁以下的奴隶。他还未等他说完，陶姑姑捂着嘴笑了起来。他先前吃了苦，这才长得瘦小了些。小将军放心，他已是及笄之年。他嗯了一声，抬步欲离开，忽然见他从树上跳了下来。都在襦裙里的黄杏随着他的动作颠到了地上，咕噜咕噜地往前滚。他惊呼一声，弯腰去捡，却未曾想这个动作让兜裙里的黄杏全都滚落了出来。裴玄看着他手忙脚乱的样子，唇角不自觉地上扬，倒是个有趣的黑猴子。他握着腰间的佩剑，大步离开，嘴里呢喃着楚楚2个字，而后又笑出了声。此后几年，在边关的无数个日夜睡不着时，他总会想起杏树上的那张脸。后来陶姑姑病逝，他回京奔丧，他穿着素白衣裙，
耳边簪着一朵白色珠花，眼睛肿得像核桃。他出落得楚楚动人，可裴玄却觉得哪儿都不对。他学着陶姑姑的模样，尽心照顾着她，可他总是挑她的刺。直到那晚，他趁着她醉酒，爬上了她的床，圆圆的杏眼里满是狡黠。那一刻，他像是再次看到了她在杏树上的模样，明媚大方。这样的她才是真实的她。活了20多年，裴玄从没想过他会栽在一个黑猴子的手里，可他确实栽了，栽得彻底。他愿意宠着他，乐意纵着他，但隐隐约约间，他又觉得他有事情瞒着他。他们之间始终隔着一层看不见摸不透的薄纱。他灌醉他，意乱情迷中哄着他说了心里话。他哭湿了大半个枕头。这里一点都不好，我想回家。我想我爸、我妈、我爷爷奶奶、姥姥姥爷，还想我闺蜜。他心如刀割，一遍又一遍地吻去她的泪水，满嘴苦涩。原来有这么多人爱着他。在遇见楚楚之前，裴玄觉得爱是占有，可是遇见楚楚后，他才明白爱是放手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他就下定了决心送楚楚回家。可谈何容易，穿越简直是天方夜谭。他白日里坐镇边疆，夜间就和江湖上的奇人能士写信，但仍旧一无所获。裴玄有些伤心，又有些高兴。许是上天给他的机会，让他一辈子守着楚楚。他在心里告知自己，最后1个月，若是还无进展，便放弃。但意外率先来临，他在战场上中了埋伏，身受重伤，躺在尸堆里等死时，他用力地抬起满是血污的手，放在了心口处。那里放着从京城送来的家信，信里的内容一如往日虚伪。不是将军，楚楚想您想的茶饭不思；就是将军，楚楚昨夜又梦到您了，您什么时候回来啊？他惯会用些车轱辘话哄骗他，偏偏他甘之如饴。他无声地笑了笑，血沫顺着嘴角溢出。裴玄知道自己要死了，可他放心不下楚楚。他不甘地闭上眼睛，再次醒来是在一间茅屋。系统，反派怎么还没醒？你的药行不行？竟敢质疑本系统！我都穿过来好几天了，他要是再不行，我就要换个攻略目标了。他没有完全明白对话的意思，但他清楚地捕捉到穿越2个字。裴玄知道他等的人来了。养伤期间，他终于弄明白，救他的人叫宋清河，也是穿越女，但他携带了一个攻略系统，任务是攻略所有人。他不动声色地观察着他，从他和系统中的对话小心获取想要的信息。裴玄没有轻举妄动，他是个稳妥的人，没有十足把握的事情他不会做。他本来打算先弄明白宋清河的系统，但在他伤刚好的那天，宋清河失踪了。失踪前，他听到他和系统的对话：我都照顾反派2个月了，他的好感度一直都是1，我不干了。被称作系统的东西顿了顿，接着道：先放这条线，男二今夜会在边境出现，先去攻略他。男二就是那个敌国皇子吗？那还等什么？走啊！宋清河说完，甚至连行李都没带走，就彻底消失。裴玄并不着急，他知道他迟早会回来攻略他，那时他会准备好天罗地网，等着他自投罗网。果不其然，几个月后，他假装受伤，并让人放出消息，治好他的腿可得黄金万两。宋清河得知消息后，主动上了门。能够听到宋清河和系统对话的裴玄，早就对他的攻略手段一清二楚，不过就是趁着目标受伤，再以救命恩人的身份出现。宋清河出现后，计划开始。同时，为了让楚楚毫无愧疚地离开，他开始故意冷落他，假意爱上了宋清河，这样等他离开时就不会有所留恋。他故意把书房的画像换成宋清河，还在楚楚面前和他眉来眼去。计划一步一步进行。偶然有一次，他从宋清河和系统的对话中听到重要消息。那是一个清晨，他端着药来到房中，裴玄低下头喝药时，听到他的抱怨：童子，你的药行不行？怎么反派的腿还没好？
谁让你只舍得兑换便宜的药，1分钱1分货，要便宜，见效自然也慢。上次攻略那个敌国皇子时，花了不少积分，最后攻略下来也才得了500积分，付出和收获成反比。我现在积分太少，可得省着花。你真是我带过的最差一任宿主，赶紧把反派攻略下来，否则积分清零，不光你要遭殃，我的能力也会陷入休眠。他不动声色地喝着药，心里掀起了惊涛骇浪。一个计划在心中成型，他联合皇上故意设计了那场刺杀。他让刺客下了狠手，就是想尽可能消耗宋清河的积分。也正如他所料想，宋清河死而复生，不仅耗尽了所有积分，还倒欠系统几千积分。他和那个系统被道士牢牢封印，没有了系统加持，他原形毕露，对他破口大骂，像个泼妇。可很快他就跪在地上求饶，他几乎没有费什么力气，就从他嘴里得到了一切，包括穿回现代的方法。那之后，宋清河就被皇上带走了。裴玄想过，等他真的知道了回去的方法，就潇洒地走到楚楚面前说：“本将军知道你是穿越女，这是回去的法子，你走吧。”可真到了那一天，他却没有勇气出现在他面前。他害怕自己看了他一眼，就不舍得放他走了，所以他留下了一封信。写信时，他落了眼泪。被刀剑砍伤时，他没哭；陶姑姑离世时，他也没哭。可现在，一个女子几乎让他流干了眼泪。他假装回了边关，实则一直在暗中看着他。他看到他又偷了将军府的字画去卖，看到他把库房中最值钱的那颗夜明珠偷偷装进了自己怀里，看到他安排好了一切，给所有人留了话，唯独漏了他。小没良心的，他就这样默默地看着，恨时间太快。楚楚走的时候，他没忍住现身。他站在他面前，听到他问：“将军，你好了？”他点了点头，又想起他问的问题：“好了，能用。”他看见他笑了，笑着流了眼泪。他又听见他说：“裴玄，我爱你。”他笑了笑，说：“我也爱你。”可没人回答，不会有人回答了。现代番外，从古代穿回来的第3个月，楚妈又开始催婚了。这次的相亲对象是个高干子弟，楚妈把他夸得天上有，地上无。楚楚在心里默默道：高干怎么了？他还谈过大将军呢。母命不可违，他被逼着去相了亲。走到餐厅时，他打定主意，上去就拒绝，拒绝完了就跑，最好再去吃顿麻辣烫。嘿嘿。他穿着小吊带来到相亲对象的桌前，敲响了桌子。男人抬起头的那一瞬间，楚楚愣住了。他张了张嘴，将不等他说完，对方率先开口：“将来钱都给你花，房在你名下。对了，你存在金库里的那些花瓶字画，我也都给你带过来了。请问，楚楚小姐，你愿意和我结婚吗？”他仰着头看他，眸光璀璨如星河。我愿意。他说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